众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我会为大家带来 FJ Froza Kevlar CNT Power 7000球拍的评论。这支球拍的外表主要是以亮面的晶莹黑色组成的，另外它也是以丹麦的科技在台湾制造的。这支球拍的拍框是小扁头型，拍框里也是有88个洞，它甚至可以承受到30磅。这支球拍的中管平衡点 balance point 设计在中间，它的中管硬度不会太硬，是属于中等型的。以这两项项目，这支球拍的设计是偏向防守型的。等下我会再分享我用后的感觉。在上一个介绍的单元的时候，我们为这支球拍安装了 FJ Froza X65 Power 的线，我们也绑上了26磅，另外我们也配上了 FJ Froza 的 PU Grip。 在我首次使用的时候，我觉得 FJ Froza 的 PU Grip 比较厚，这样导致球拍的拍头比较轻，整个感觉就没那么平衡了。过后我们换上了 FJ Froza 的 Overgrip， 这时候我觉得整支球拍平衡了很多。在我继续试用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支球拍在控球防守方面来得很顺手，控球方向也很准确。在攻击方面我就觉得它稍微弱了一些，可是在防守真的很出色。如果喜欢控球玩耍技巧的球员可以考虑选用这支球拍。